创作者们，你们好！这个视频熊哥是专门录给你们的。我们来讲一下创作者模式。现在熊哥的 AI Starter 已经支持创作者加入了。那么像我们点击到市场里面，我们能看到每天都有新的创作者加入，所以熊哥要跟大家讲一下怎么样去规范我们的 AI 应用市场。首先我们点开一个项目，在这里我们能看到发布者、平台、设备支持这一些信息，一定要根据官方的项目，以项目实际的支持、要求、配置等信息去填写。然后就是项目介绍，尽可能的简短的介绍你们的，后续熊哥这里会开放一个描述还有评论。AI Starter 平台是支持你们添加自己的联系方式，你们可以在项目描述，未来熊哥会开放项目描述，也就是你们可以把整个项目的简化版的教程，还有你们的视频的链接，都是允许你去添加的。当然，熊哥这里面还会有一个评论，用户会跟您交流。如果你的项目有什么问题，用户可能会去评论，比如觉得你的项目好，给你个赞；比如你的项目不好用，他也会给你个差评啊，大概就是这么个模式。另外的话，有一个重点，就是我们有个相关链接。相关链接的话，我们可以放一些网盘的地址，比如说百度网盘、夸克网盘，或者是第三方的网盘，你们都可以往这里去放。那么你们把你们的项目压缩好以后呢，我们在这里面点击关闭，点击文件，有个项目跟目录，我们点击设文件夹，把你的项目压缩包，像刚才那一个这里，直接上传到你们的网盘，然后生成个地址，然后在 AI Starter 这里面市场，在这里面填写你们的网盘地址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如果你的电脑不支持 IPv6 网络的情况下，熊哥就可以直接去网盘里面下载你们的项目去测试审核。如果没有什么问题，熊哥就会直接通过。如果说有问题，熊哥会联系你退回，让你去修改。那么后面我们在这里面会有一个审核的状态，然后你可以看到你的项目的审核的整个过程，审核中、审核退回或审核通过，你都是可以看到的。另外的话就是我们创作者关心的，那熊哥现在也在开发用户中心，那给你们看一下图片，我们点开，那这就是我们的用户中心。用户中心我们的创作者呢，后续会有个钱包，你的项目你有多少收益，有多少用户，你都是可以看到的。那如图所示，这里面有我的消息、我的钱包、收益管理、收益中心、我的优惠、项目管理、用户信息、我的收藏、历史记录、下载记录、购买记录。那么熊哥会逐一的去完善。然后这里面你们也能看到有消息、有更新，还有更多的一些功能，熊哥会陆续的去开放它。另外的话，熊哥再讲一下我们的创建项目。我们点击发布作品，或者在首页这里面你们分享过的项目，比如说你们要更新，你们可以在这里面，比如说相关链接、图片，然后就是类型。然后你们如果说项目正常的话，只是更新了脚本，你们可以勾选这一个按钮，重新再发布一次，那么就会覆盖原有的脚本。那么其他用户下载这个项目的时候，他就会下载你更新后的脚本。那么我们点击市场，这里面这一个按钮呢，不管是在首页还是市场，它都会显示。我们点一下发布作品，在这里面我们测试一下 TESP， 然后熊哥在 Products 里面已经创建了这个文件夹啊，然后版本啊随便填一下啊，熊哥只是做演示 TESP， 类型文本，然后图标随便选一个，然后标题，下一步。现在分享项目都是下一步，这里面熊哥重点讲一下，这些就有提示的，你们看一下教程，之前熊哥录过教程，这只是给你们参考啊。熊哥主要是想给你们说一下这个回调输出，这里面它可能输入3秒，或者是30秒，或者是更多。那么这一个启动时间呢，是根据咱的电脑来的，电脑配置高它启动的快，电脑配置低它启动就慢。那么熊哥还是建议你们就是在这里面做一个结束判断，结束判断的话，我们就是在下一步，在这里面测试的时候啊，因为熊哥这里面是空的项目，它所以报错啊，我们把它关掉。正常来说，它这里面会有一个日志输出，
日志输出你们在最后一段你们把它给复制出来，熊哥之前的视频有讲，然后返回到上一步，然后把结束判断的那个输出信息把它粘到这里面来，这样子的话它就不是根据这个启动时间，就非常准确。不管你的电脑快还是电脑慢，只要它正常启动了，输出这个字符，它就会正常启动。这样子的话，启动就不会让用户觉得，哎，怎么还没启动，但是又显示启动了，就会有一种莫名其妙的感觉啊。就这一个要重点讲一下。那么认同 AI Starter 的朋友们，你们可以加入 AI Starter， 这里面可以分享你自己的项目，你开发的模型，你开发的工作流，同时你可以通过 AI Starter 这个平台去变现。好了，这个视频主要就是跟创作者讲一下我们最新的 AI Starter 的创作者模式。当然现在你们看到的添加项目这个流程，熊哥还会完善，那后面的话熊哥可能会把它做得更简单。那么模型、插件、工作流，其他甚至还有教程那些，熊哥会陆续的去开放。好了，那么这个视频就这样了，熊友们，一键3连支持一下熊哥吧，可以的话帮熊哥评论转发，你们的评论转发会让熊哥这个视频保持更好的热度，谢谢你们，再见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